兄弟们，这个万众期待的森林之子大家都玩到了吗？然后菜鸡的话也是今天特意给你们做一期实机视频，因为之前这个游戏一直没有公布售价，所以说也是只有今天才知道啊。它现在是国区108，然后菜鸡的话是在 R 区大概需要2100比索啊，也就是人民币75块钱左右吧，比上一代略贵一点点啊，但是还可以。然后咱们也是在这个最低点啊，这个捡到了一个小哥啊。感觉他应该是摔傻了。那本作的话就可以对这个 AI 的队友啊下达命令，他会执行一些简单的操作，比如说这个找食物啊，或者是捡一些物资。那这里的话，菜鸡还是主要给你们讲一下本作和上一代作品有什么区别。再一个的话就是一些我简单游玩的一些经验吧。首先就是咱们的这个背包系统啊，或者叫这个物资系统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它这个灯光是可以调的啊，也在这个恐怖之余给大家调节一下气氛啊，这个东西还挺有意思的啊。这个不知道是不是核能发电啊，这个一直都有电。再一个的话就是这些相关的这些材料，比上一代的话看起来要更加的规整一些啊，这个稍微有那么一点科技感了。然后大家可以在这个相当于是工作台吧，在工作台上合成相关的东西，比如说咱们要探索这个。洞穴啊，就需要合成一个火把，大家把相应的材料放进去啊，然后右键就可以合成了。那森林的话，它的这个交互系统啊，大家需要适应一下，这个也需要反复的这个熟练啊，它左键右键的，包括拿在手里有些东西才能使用啊，这个需要稍微适应一下。那本作毕竟是一款联机游戏嘛，叫上你的小伙伴一起，绝对比单人独狼有意思太多了。如果小伙伴们在游玩过程中出现了延迟卡顿或者是无法联机的问题，可以试试迅游加速器，一键加速即可稳定连接不掉线，好友组队快人一步哦。没有会员的小伙伴，在这个位置输入我的名字菜鸡资讯，还能白嫖5天加速时长，用来体验一下丝滑联机战斗，岂不美哉？对了，这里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啊，就是刚才为什么火把点不着？因为缺少必要的工具啊。那咱们从这个直升机掉下来之后，它会给咱们一个工具包啊，这个叫紧急包啊，里面有咱们相应需要的工具，咱们把它打开，里面有打火机，然后咱们的 GPS 定位，然后还有这个建造手册和一把小斧子啊，都是前期非常重要的一个生存工具啊。这个有了 GPS 之后，它就有地图系统了。这个走远了也不会迷路啊，不然的话，这个茫茫的森林中啊，你走几步基本上就找不到回家的路了，这个也是非常的重要啊。再的话就是核能打火机啊，这个随时随地啊都可以点燃。咱们一手拿打火机啊，一手拿这个火把，然后摁 L 是这个默认的这个点火键啊，就可以把火把点着了啊，这个就非常的实用。另一个需要和大家说的就是它的建造系统啊，还是按 B 键可以拿出来这个小册子啊，这个就是本作新出的这个建造系统吧。然后大家可以按 X 键啊切回这个传统的，这个大家会看着比较熟啊，两个都可以啊，这个就非常的方便啊。然后我打算在这个位置啊建立一个小型的基地啊。这个，但是一期视频讲不完啊，下期视频的话再给大家演示这个相关的基地，而且我还遇见了3条腿的女野人和这个非常和蔼友善的这个当地的土著居民啊，然后咱们就下期视频再见吧。